七月的仲夏，阳光慵懒温暖，总有一个瞬间足以治愈你。雪莉菲小黑管洗面奶，它是纯氨基酸体系，无皂基，无香精，无风险成分，温和不刺激，里面添加了30%的氨基酸表活，有效的提升了它的清洁力，无疑是一款宝藏洗面奶。在夏天的季节呢，皮肤就会更容易出油、长痘或者是黑头闭口，这种皮肤状态多数就是由于清洁不到位导致的，所以做好皮肤的清洁非常重要。富含氨基酸的洗面奶呢，常常就会担心清洁力不够的问题，而它呢就能完全打消你的顾虑，因为相关数据检测人员有用 UV 相机做过防晒和卸妆的测试，清洁力也是加成的。每次洗脸的时候呢，其实挤这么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它里面添加了 MG80 的起泡舒缓成分，轻轻一搓就可以打出很绵密的泡沫。像日常的淡妆啊、隔离啊、防晒等彩妆残留也可以清洗得很干净。皮肤水嫩不紧绷，让皮肤时刻享受肆意的放松。我是鞠婧祎，我一直有在用，你呢？